你有没有想过，忧郁症、焦虑症、ADHD、妥瑞、强迫症，甚至是躁郁症，这些看起来差很多的疾病，可能是来自于同一组基因。最近 Nature 杂志有一个重量级的研究，他们说科学家找到了共同的精神脆弱因子的基因。那这些精神疾病或是精神症候上面都有一个共同的脆弱因子，也就是说啊，大脑的脆弱，我们把它简单的分成14种，那其实是有一个共享的底层风险。那在这14种的情绪症候中，我们又可以粗分成5大类，我们比较容易有的一些基因的问题。那第一个家族是强迫和厌食症，强迫症、厌食症、妥瑞症都是跟你的大脑控制系统过度紧绷、回路卡住有关。第二类是精神分裂、躁郁症，那严重一点可能会得到思觉失调，或是躁郁症比较发病哦。那这些其实是跟他的兴奋神经元还有讯息整合的一些基因的表现有关。接下来第3个是神经发展群，自闭症 ADHD， 这跟我们大脑早期发育的连结调控机制有关。第4组内化症候群，包含 PTSD 还有重度忧郁、焦虑，这些都是跟我们的压力反应、情绪调节的路径有关。第5类是物质使用成瘾或障碍，那这一类的人可能会比较喜欢酒精，或是比如说咖啡成瘾啊、熬夜成瘾啊，这跟奖赏路径还有冲动控制系统相关。那更严重一点的话，会有毒品成瘾的部分。所以这些有时候我们去看这些疾病，它不会是巧合的共病，而是他们可能有类似的一个反映在基因或是生理的状态。那这个研究呢，还揭露了其实胎儿在小时候就有这些大脑基因的活跃度，其实并不是说他们脆弱或什么，这可能是我们人类的一些神经元或者是基因本来就有的一些设定。那知道了这个以后，大家不要帮人贴标签，而是呢让我们知道说我们在生理上本来就有一些倾向比较脆弱的部分，那就不要乱贴病名，也不要觉得说看到一个就说它是其他的病。那尽可能呢，如果你的孩子或家人有这样的问题，那你应该要让他们有一个比较规律感、可预期的生活环境，也要因着他的疾病去安排一个比较适切的环境给他。不是要大家贴标签，而是提醒我们，孩子的问题常常不是单点，而是同一条生物学的线。有知识就不会怪罪，